这就要发挥一点点创意啦。首先，交个女朋友，帮你听听看有没有鼾声，这我想是许多乳蛇的第一选择。但是第二，也可以运用你的手机 App， 睡觉的时候打开手机 App 录音，第二天再用快速的回放，大概就可以知道你夜间到底发生了什么样的动静跟声响。第三，假如你的症状已经相当的明显，白天时常精神不济、打瞌睡，很高度怀疑有呼吸中止症，那不如到医院安排睡眠检查，也可以到有提供睡眠检查的门市安排居家的睡眠检查，把机器带回家测，大概就可以知道你到底有没有罹患睡眠呼吸中止症。我是蔡明绍医师，非常感谢各位朋友的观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